是那个第三种莫名其妙的人。对，我先大概讲一下我的背景。我是那个念建筑，东海建筑系，然后现在做建筑跟室内设计，所以跟各位所学跟专长都不一样。那我来的时候，我特地有问一下说今天的来宾有怎么样的成分，那我想要亲自调查一下，就是说，各位是在加工母鸡的这个行业的，请举手。OK， 差不多超过一半多一点。那在这个行业里面，你们是属于中高阶层主管以上的举手，当老板的也算。对，哦，太好，来这地方了，没有好。其实我不是这个产业的人，那可是我在这边分享，其实在分享另外一个我从外面看到的事情。我的今天的题目是翻转制造与社群制造，我会先从社群制造开始讲。我介绍第一个整个全球现在发生的情况，这个是 Cube Satellite， 就是像一个方块大小的卫星。它的这个长宽高都不超过十公分，总重量不超过一公斤。这是一种个人的卫星，它很特别，是上面就是各种的名字。它在去年2014年已经发射了大概140颗到143颗卫星到它是低轨道的那个卫星。然后大家估计2015年应该会射到200颗，那可预期的所有的产业都这样跑的嘛，对不对？指数往上跑的，后来越来越多。那这就是什么几个特别的特征呢？第一个，它体积小于1公升；第二个，它的总成本不到22万台币。它是用 Arduino 或是以单晶片为基底做的一个个人卫星。我想问一下各位在座知道 Arduino 举个手吧。哦，还蛮多的。OK， 因为就我们的社群里面有专门做生产加工机的朋友，那我大概知道就是在真正的工业产业里面看待 Arduino 是怎么样的看法，因为它是一个开源的，然后是一个开发版嘛，那大家都会觉得这是玩具，它不够精密等等的。可是这个卫星是用 Arduino 去做控制的。下面这个东西才可怕，它整个是开源硬体，也就是说所有的资料，就像刚刚的董事长在分享，所有的资料所有的知识全部都在网络上，你要电路有电路图，你要程式码有程式码。22万是有一家厂商，全球性的厂商，他在生产一个 kit 套件装，你整套买来不到22万，你可以自己组出一个卫星。这个时代是这样，所以这个时代是什么？这是个你都可以做卫星的时代。我现在先点几个全球性的发展趋势，不见得跟各位有关系，可是会让大家知道真正最末端在发生什么事情，应该说最尖端在发生什么事情。台湾，这是今年5月的商周。台湾有一群人在生产，在自己要做火箭，这个计划叫前瞻火箭。然后它是一个，我记得是6间学校，大概40几个人团队，然后他在搞这火箭。当然，这个原本这个计划的发起人，他本来就是在国家火箭计划里面，可是，2012年的时候，因为有个原因，这个计划停掉了，没有预算，可他觉得太可惜，他一定要做的东西。于是这几年的时间呢，他自己慢慢的用自己募来钱，或是借钱，或是各种方式，足足用7000万把这个计划盯到现在这个程度。然后他在2月、3月的时候呢，他在正在做那个网络的筹资，群众募资。问一下。群众募资大家知道举手。哦，不错不错，棒。对。那他取得了什么成就呢？
目前是全球它在做混合式燃料推进是世界上最好的。我是现在火箭推进系统主要有两种，一种是固态，一个是液态。固态有个缺点是它无法控制出力，然后液态是出力很大，可是它系统复杂，造价很高。最早期都是液态的。那现在开始有人把固态液态放在它这个系统就是固态，固态简单就是那个用糖类，就是我们吃的那个糖去做燃料，然后它在补充一些液态的那个，比方说气体之类的，让它可以点火喷射嘛。那借由控制液态燃料的供给，可以调控它的处理。然后这个计划目前是现在全球在做混合式燃料推进上。目前成果最好，全球最好的一个团队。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是这两个案例？这两个案例都有个特别，都有个特点，他们背后没有企业，他们都是一群 nobody， 都是一群像你我一样。当我们把身上的，不管是我是可能是政府官员，还是老师，还是什么，还是企业老板，这光环脱掉以后，我们都是一般的公民而已。可是他们用他们自己力量做事情，卫星、火箭。这个火箭有个很特别的地方，他们在今年的时候买了这一台3D表机，然后去印它的那个壳，因为它火箭的喷射有好几节的那个推进的系统嘛，它喷到一个高度就断掉，就脱落，然后换下一层。它的壳包含它的鼻锥，前端的鼻锥。是用 3D 列印做的。3D 列印一样，我们社团里面、社群里面的朋友也是觉得说啊，这东西就是玩具，因为它是做 RP 嘛，快速成型的而已，它不能够作为真正量产化的东西。最早一开始，郭台铭说那个 3D 列印是一个他绝对不会去碰产业嘛。可是我跟你讲几个现象，它在这个专利，这个 FDM 就是基程式制造的专利，我记得它是在1970几年的时候被发明的，79还80几的时候，然后它在2005年的时候专利过期，它决定不续约。然后这个发明这专利的人是创立那个 Stratasys 的老板，他不续约之后呢，这个专利就公开了，所以3D表机也是个 open source 的东西。我在成立想时做的时候，大概是我写这个计划的时候，大概是2002年，我打算要做想做的计划，然后我就看到3D 表机这东西很酷，我这空间倒是有一台，所以我那时候我就上网在美国订购了一台，当时整个运进来大概10万块，然后那个时候是我订购的时候是2012年，今年是2015年，各位猜猜看，现在一台多少钱？4万多，还没有，15000，还没有数字，其他的猜想数字，15000感觉已经很低了，对不对？现在3D表机基本上你在那个网络上买套件回来，8000块，所有东西包含 step motor， 包含里面的 Arduino 什么都有，8000块。然后有人说我帮你带足，1000块。我不是在讲，我不是在描述杀价这个销价竞争这个现象，我在描述的是开源。我这边一直在讲开源这件事情跟社群这件事情哦。开源这件事情让整个学习曲线变得极度，本来是指数，它可能现在变垂直了，你知道吗？因为大家学习的方式是。我做的第一代，我分享出去，因为开源它就是用 CC 授权嘛。我开源的话，你用我的东西，你也必须开源。所以，我今天我1月的时候发表我第一代，今天有个人拿了东西改了第二代发表，他也必须开源。所以第三个人拿到的时候是已经到第三代了，3个月就第三代了。这个成长的速度是前所未有的快。这个是社群。这是前天团友那个贴的那个，这一台5轴 CNC 大概目测大概那么大，对，
它可以加工的空间大概这么小。它在 Kickstarter 上面募资，到目前为止已经募了六百多万。里面的控制板是 Linux CNC。哎，这个东西应该也不精密啊。可是我相信这个技术的，只要这么多人在投入这件事情的时候，它被改善改良的只是时间性的问题而已。前面都讲完了社群，接下来我要讲翻转制造。这件事情跟各位到底有什么关系？2013年10月的时候，台湾天下杂志有一封采访，因为当时 Tesla 红了嘛。Tesla 是做电动车的，他的讨论是说 ，Tesla 当初做第一代跑车的时候，所有生产链都在台湾，有三分之二零组件都在台湾采购的。可是到 Model S 的时候没有了，他就问这个问题。那当然，想当然，那一段时间就很多人就在缅怀我的解读是缅怀这个外国企业在台湾的风流史。对，啊，怎么不要我了呢？那我要问的问题是，大家会觉得遗憾吗？当这个外国企业订单被拿走，大家觉得遗憾吗？各位觉得遗憾吗？会有这种遗憾的感觉吗？或许会有，对不对？一般之前有订单，怎么现在没有了？可是呢，我要谈的事情是另外一个，因为我不在这个产业里面，我不懂技术，我只看到的是一个趋势、跟现象、跟未来。台湾在谈产业转型讲了多少年了？转过来了吗？我自己从后面看，我自己是觉得没有被转过来。过了这么久，都被验证它是不可行的、不为真的事实的话，它表示这件事情是它是一条死路。今年的5月，贝南奇。美国前联准会贝南奇来台湾，然后后来的张忠谋也发表一则演说，他讲说，其实产业没有转型的可能，因为旧产业其实是旧思维、旧世界产生出来的东西，新的世界只有谁知道？只有新的世代知道，只有新的世代可以创业创造出来的产业，所以真正的关键不在于转型，真正的关键在产生新产业。我再把大家拉回刚刚的那一串的卫星，个人化的卫星，自己做火箭，这些是不是新产业？这个火箭团队呢，他说台湾制造业都很强，你知道吗？他们因为没有技术，台湾没有航太产业的技术，于是在台湾的那个传统产业里面自己挖资料。他在台湾制造马桶的厂商身上得到了火箭的隔热层的技术 ，coating， 我在猜是 coating 跟陶瓷。然后他在屏东的一个铁工厂，他得到了可以制作炮管技术。有没有想过我们的技术其实可以做航太产业？航太产业对我们来讲是新产业还是转型？这叫新产业。因为它是一个我们连想都没有想过的事情，可是谁会想到？不懂技术人才会想到，因为他想要做的是火箭嘛。我们正在转向新世界，而且这个速度非常的快。各位从来没有想过自己可以发射卫星，现在可以，现在可以自己做火箭。这个新世界长什么样子？它是借由这几个关键字所组成的。开源跟网络，它会造成知识共享。最后是制造门槛的下降。我刚刚看到那些机器嘛，它会只会越来越便宜，越来越精度越来越高，绝对这是绝对的趋势。最后筹资管道非常多元，所以人人要创业是一个非常容易的时代。在这个关键字之下，会产生的世界长什么样子？去中心化。这指的是说以往。生产要靠大量生产这件事情，慢慢的被移到各个小型的加工区域、加工中心去。可是加工中心不见得是一个企业哦，它可能是一个像我刚刚不是有一台
五轴 CNC 吗？我只要有个空间，我买那一台，我说我 share 给大家用，其实大家可以自己做小量制造的。这些事情跟各位有没有关系呢？我觉得可以思考一下。另外是这些事情都会经由社群去绑定在一起。当你有一群人去共享知识、去分享技术的时候，那个五轴 CNC， 我相信再过半年，它可能就变成另外一种很可怕的东西，又变得很可怕的东西了。最后是我刚刚讲的小区域制造中心，就是共享经济，它会变成那个什么样子，我不知道。可是这是我今天站在这边留给各位的一个疑问。那我刚刚问了大家，其实我希望大家能够思考的是说，在这个新的转向新世界这个转换点中，我们有没有可能手上有更多资源的人或组织或企业，有没有可能去当那个马桶厂商？就是我做马桶的，我没有想过我今天可以跟航太有关系，可是他今天来找我的时候，我可以试着去跟他做做看，研究看看，或做什么不知道，好玩嘛，就知识就分享出来嘛，这事情可能就会产生一个很大的转捩点，然后把大家的资源投入在那更好的未来。我是享食作乐创办人，那我们在